安心孕产后，老公飞出国爆哭，乳腺堵塞挤到灰心。哎呀呀呀呀呀，我的宝贝，让你知道你最美。恭喜星光2班歌手安心云在7日生下3700克的女儿，周族名叫拿物。她19日受访表示，因为宝宝在人工破水18小时后还没生出来，担心会有细菌感染，因此出生后女儿先在婴儿室观察抽血，排除病毒感染的疑虑后，目前母女俩已移往月子中心。安心云说，目前过着一天午餐吃好吃满、有专人照料的女王生活，每天的工作只要吃饭、睡觉和喂奶，不要偷喂奶也不是件容易事呢。安心云就透露，因为乳腺堵塞，让她一开始挤奶挤到又痛又灰心，幸好呢有护理师教导她正确姿势，搭配吃卵磷脂以及女儿的麦粒吸吮，现在一次可挤30cc 喽。她也鼓励新手妈咪不要放弃喂母乳，只不过她的龙舟国手老公日前飞到匈牙利比赛，她一度因为想老公边吃饭边掉泪，好在老公天天透过视讯电话安抚她。171公分的她，体重已从产前的78公斤降至68公斤，正朝目标迈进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